真肥。今天都是十号了。天成哥晚上好呀，天成哥晚上好呀。他们可以躲在这儿干嘛？坐那鞋柜这儿歇一会儿，一会儿进去上班。你没睡觉？上班儿，你上几点的班儿呀？就是冷冻的话，另外没有什么人来直播间的，就我一个，为啥？这个时间猪哥老公黑粉都不在，他白天上班，晚上回去睡觉了。他睡觉睡得早。你晚上上夜班啊？不用上班，你晚上上夜班啊？我凌晨之后一会儿该进了，我没有去吃饭。我不是小锅巴吗？吃两包就行了。那你什么时候上呀？
哎，你们家有呗？顾恒哥，晚上好呀。这是在露宿街头吗？厂区？我上两夜班。那厂区里边呢？小小老板也是穷人呢，你跟我比，你是老板，我才是穷人。哼，谢谢用户哥关注啊。哎，就是可冷。去年你最多的一个月拿多少工资？去年吗？等我。十一月份拿了最多。其实是十二月份拿了最多，十二月份是加班加了122个班，加班加了122个，然后休了2天吧，就是他们休息了我才休息，我没有请假也没有旷工。嗯，在这儿12月份10小时上了是4天，10.5小时是上了25天，31天嘛，31天上了29天班，就是4号跟25号休了2天，其他全部上班。我你看我都没请假，零零发了4500块钱。行了哥，晚上好呀。谢谢你荧光棒，也就是上了一个月，休了2天，4号倒班了。这4号之前上的是白班，4号之后上了夜班，25号是圣诞节吧，休了1天，休了2天，就是集体休的，没班上，然后。这是最多的，加了122个班，发了4500块。哎，这都是最多的工资了。
行政哥晚上好呀，谢谢听整个吻儿。然后再一个就是二零年的四月份，那时候是旺季吧，然后四月份上尖儿上第三嘛，加了137个班，花了5100块钱，那都是最高一次工资了。工资到手之后可高兴了，可开心。今年最高一次工资也就是12月份了，发了4700，122个班。那是20年是加了137个班。为什么我说完这话之后，顾恒哥就走了？顾恒哥问我，我耐心的说，说完之后顾恒哥走了。嗯，对呀。我在餐厅吃一顿饭，然后剩下两顿在外边买的，我们还扣住宿费。一天5块钱，一个月150吧。怎么啦？这都是最高的工资啦。剩下的有的都是2000-3000、3000多啥的，都不是很多的，这都是最高的了。嗯，工资不是很高吧，但是哎，没办法，总比歇车强。普通工资其他也就是2-3000。春燕，真的建议你别加班啊，学连性的。不加班怎么挣钱呀，哥？不加班8小时91块钱，8小时91块，然后出去吃饭，吃饭一天3顿饭。你看你吃啥呗？然后你再出去一天，住宿费才是你挣的钱，不加班怎么挣钱？有机会离开富士康，机会肯定是有啊，想离开随时都可以，关键是没有其他的好工作，知道吧？河南这边工资都不是很高，一个月就是2-3000块钱吧。我该进去了呀，现在37了。我都困了，准备睡觉了，睡呗。我都进去搬砖去，不能在外边等了。
我进去了啊，换衣服进去了，进去搬砖，就一个小时嘛，好嘞。嗯，没有手艺。3月6号，对，要开始信号。嗯，我感觉会，因为他他现在在念日呢，念日的情况下，他们不是6月17号吗？必须在这，现在都是10号出名单，然后他都可以走了。13号范飞都到了。他等于10号出名单，他共去到17号才能拿到饭费，一个礼拜嘛。他现在都可以走了，今天晚上去的上不上都无所谓。礼拜一估计都好多人不来。然后咱不知道25号出名单，25号出名单，说不定他咱都不用等到3月6号了，25号都可以办理制走，办理走工资也着急啊。饭费也照给呀，饭费也。到他到时候一气儿给都可以给。